看看咱们自驾旅行在高速上吃上这样一顿米饭有多香。走啦，出发啦！今天下雨，风调雨顺。现在早上9点，行程是6个小时左右。到了那个坡山村的话，可能要到下午4、5点钟，因为中途我还要休息休息，吃点午饭。但是我妈赶路就不用赶那么紧，反正也不赶时间，对吧？在家待了整整4个月，因为我腿上的那个就是旧伤很严重了。上次去贵州的时候，几乎就不能走路，很多的景点都没有机会去，因为我的腿就是滑膜炎比较厉害。然后在家这4个月的话，服了一些药，一边服药一边去健身房做一些力量训练，现在感觉腿有劲了，人也瘦了，4个月瘦了8斤，以前穿不上的裤子现在穿上都大了。下雨也阻挡不了我出发的脚步。上高速了啊，即将到服务区了。这是上高速第1个服务区，下去休息一会儿，然后把中午的饭做上。这次出门我没有带移动电源，也没有带冰箱，因为时间短，所以呢我就只带了车载电饭煲。待会儿用车载电饭煲做一锅腊肠焖饭，然后烧壶水，继续出发。带了一个车载的电水壶，待会儿用这烧水倒上，拿到前面去，就放这儿。待会行驶当中给它擦上。先把米泡上，做这个焖饭要把米先泡上。自驾旅行这么多年，很少在服务区吃饭，一般都自己做。这还有热水呢。现在都中午11点了，服务区餐厅里没人。看看这服务区有什么好吃的？是小软菜，对，西红柿，看着还不错啊，西红柿炒鸡蛋。哇，这个菜真的很好。这边还有酸菜鱼呢，水煮肉片，酸菜鱼，这个好像有点贵，下面酸菜，上面放了几个鱼片，32块钱。菜确实不错，价格贵一点也很正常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我自己做的好吃。米泡上了，下个服务区煮饭，插上电源。好啦，起亮，然后它这有，现在是24度，然后可以调温的。你想调100度就烧100度，想调55度就是55度，就烧100度，烧开。有很多人说这个车载电饭煲或者是车载水壶会伤电瓶，其实没有关系啊。就是说，就是出发前不要先忙着插车载电饭煲或者是电水壶，要让车行驶一段时间。等咱们的车上的电瓶充满以后，它外放的那些多余的电量，咱们再用车载电饭煲，这样就不会伤电瓶了。预报今天是中雨，结果走在路上下的是瓢泼大雨，水烧开了。刚才报警啊，我没听见。现在是98度。沙溪服务区，现在雨下小了，把中午的米饭做上。多少钱？9块5。调料忘带了，买个拌饭酱。到沙溪服务区，本来想躲雨的，结果不下了，下小了，买了一瓶拌饭酱。每次出发都要少带一点东西，这次出发忘了带调料，1盒调料忘带了。现在煮饭，是从家里切好的土豆丁、胡萝卜丁，然后茭白丁，还有毛豆，然后做一个焖饭，没带调料就放酱，应该别具风味吧。困难是有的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调料没带，但是带猪油了，锅里面刷一点猪油，放1小勺猪油在里面，提前泡好的米来倒进去，刚刚烧的开水稍微倒一点，茭白、胡萝卜还有毛豆、腊肠给它放进去，五颜六色的，看着有没有食欲。盖上盖子，咱们到前面煮。插上电源，按一下红灯亮就开始煮饭了。放一点酱，然后刚烧的开水加一点在里面，调一下，2勺酱，盐味够了吧？整整50分钟，米饭熟啦，把酱料给它浇上去。哇，现在都闻到香味了。焖一会儿就可以吃了。现在已经到了黄山脚下了，看
山间云雾缭绕，感觉特别好。这是陈坎服务区，这服务区加个油吧。这高速最后一个服务区，咱们到这儿吃点饭。好了，时间到了，咱们要下去，带下去吃饭了。又懵了一会儿，看看这米饭，哇，感觉都好香哎！来吃饭了，找一个餐桌，咱们就在这餐桌吃。看看我们的午餐，看米饭，就说这个电饭煲做不熟饭，是水胖胖的，看是不是一粒粒的饭，米饭特别好，特别有劲道，从上到下都一样，看看一粒一粒的，哇，好香啊！看有没有锅巴，这个是没有锅巴的吧？没有，有一点点锅巴。我这个锅用了4年了，每次出发我都是用它。我现在买了移动电源，我还是用它来做饭，因为移动电源它也可以用这个车载电饭煲，它有12伏的电源嘛。太漂亮了，这米饭怎么样？可以吧？哇，味道超好。来点，这锅米饭够3个人吃。做腊肠煲仔饭，果然还是这个广式腊肠，特别好吃。涮的差不多，幸好这边都有热水，顺便给人家洗手池擦干净。咱们出来就是万能的餐巾纸，洗完以后给它擦一擦，简单又省事儿。棋子里下高速了，下高速以后还有7公里，到达坡山村已经是晚上6点半了。随便在村口找了一家民宿，感觉还不错。就看云海的是不是？就是以云海出名的。哦，行，那就先住这儿吧。嗯。哦，神餐。下面是吃饭的地方，还挺好。依兰阁，晚上在这里炒2个菜，喝点小酒，哎呀，爽得很。本打算在这里暂时落脚，没想到被他家的菜吸引住了，那就再住一天。